现在温泉是泡汤了，订不到票了。我现在去火烈鸟公园了。现在变得很荒凉了，到了一片平原地带，路边还有那个小草泥马的牌子。哇哦，哇，超美的这里。据说能看到火烈鸟、草泥马什么各种。还有5分钟就到那个公园了，还没有看到湖的影子。现在到了这个公园的入口这里了，可能要买门票吧。这个价格5块钱吧，我看他的意思是。哇，看我背后这里没有人了，只有我一个。这个表我去交钱，可能5块钱吧。San Pedro Toconao, ¿dónde estamos? Aquí. Sonco. Precisamente aquí. Aquí. Salar de Atacama. Atacama Salfla. Okay. The National Reserve. 7 sectores. One. 听不懂。 Okay. 这边有2条路，他说这边是 two way， 这边是 one way， 然后我们就先走这边吧。刚才那个大爷非得拉着我讲解，讲了一堆 Spanish， 我根本听不懂。我说我不听了，我要自己走了。啊，这里是 Lake Chaja， 看它，哇塞，蛮酷的啊，两边全都是这个盐。我两边现在这边全都是盐田，都是盐地哦。赶快走，两边都是盐地。说好的能看到什么火烈鸟呢？我是不是来错地方了？啊，这边有个盐湖。到达了第一个盐湖。是咸的，但是没有太咸。赶快走，不能被大部队追上。风景都是一样的，这个盐田的风景。感觉就是一望无际的盐田，在盐田中就是 zigzag 一直在走。这条路是不是有点太长了？
还是蛮壮观的啊，就是蛮不一样的风景。这些都是盐吗？全是盐，看似是石头，其实全是盐。它上面有那种灰灰的东西，我不知道是啥，我不敢舔，不敢吃下去。啊，我知道了，刚才我看到那个牌子，他说这个是火山石，所以这里就是火山石混着盐，火山石混着盐啊，所以才会是这种形状的。这种石头应该火山石是那种石灰石吧，就是那种非常疏松的那种，一掰就碎的那种石头渣。我已经远远的把大部队甩在了后头，可以慢点走了，欣赏一下风景。我看到火烈鸟了，好多只呀！哇塞，但是它们距离有点远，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到啊？从这儿开始，这儿有一只，那边远处2只、3只、4只、5只，这个湖面这里有个10来只，然后更远处这里全是。看一下 iPhone 的摄像头啊，我们找鸟最多的地方吧。哇，这就是传说中的火烈鸟，好多呀，怪不得他们说12月份是最佳季节。但火烈鸟能走近一点吗？这就是传说中的火烈鸟。到了火烈鸟的栖息地，我们来看一下火烈鸟的栖息地。现在是9倍变焦了，极限了，录影的极限。这边是一大片一大片的火烈鸟，但是它们离得超级远，能听见火烈鸟的叫声。哇，漫山遍野的火烈鸟，这得有100来只了，至少不止100只，估计有200-300只。漫山遍野的火烈鸟，它们栖息在这个盐田、湖边、山脚下。我接着往前走了，因为那个火烈鸟太远了，只能用摄像头放大看一下它们，肉眼都有点看不太清楚，也不能跟它们同框。算是看到火烈鸟了。火烈鸟的栖息地那片湖，这样子肯定看不清的。我今天开车开太久，有点困，主要是温泉没有泡上，很沮丧。所以我现在想，我要不要明天开3个小时车去泡那个远的温泉？那个温泉是个间歇泉，好像说是更大一点。算了，再想想。一样的风景还是，我看那里好像是尽头了，所以这个公园应该没有很大。看我脚下这里，全是各种的盐，这里最不缺的就是盐。好沙呀！
他们都在那边。我现在要接着往前走去火烈鸟的最佳观赏区了。哇，这边离火烈鸟好近啊！那边有3只，那边有3只，远处是漫山遍野的火烈鸟。那边的山好好看呀！能看到吗？湖面上全是火烈鸟，然后那边有3只超近的。哎，火烈鸟为什么都在盐水里啊？它们不怕盐吗？哎，这边有3只很近的。哇，超近！天哪，太近了！3只火烈鸟。哇，我现在离火烈鸟的距离大概有30米。它们就在这个盐碱地这儿吃啊吃啊吃。诶，远处还有很多只，其实上面还有那个小小的小火烈鸟，这里看到吗？这个火山下的大小火烈鸟，火山下盐湖里的大小火烈鸟，看它们那个细长的大腿。不知道能不能看到，我背后有3只大火烈鸟在这里。盐湖里的火烈鸟，它们能再走近一点就好了。那个湖里其实还有一只小火烈鸟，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到。我现在转换一下阵地，哇，我靠，这里有一只，它是小火烈鸟吗？还是小鸟？我操，好臭啊这个！哎，我以为是小火烈鸟，但其实它是小鸟。我操，好臭！你不是火烈鸟吧？你是火烈鸟吗？你是不是火烈鸟？它应该不是。远处这里一大波的火烈鸟，哇塞！盐湖里无数的火烈鸟。盐湖里站了无数只火烈鸟。转换一下阵地，很多人在这里拍。听到他们叫声了吗？哇，好上相啊！这里好上相呀，3只分开的火烈鸟。我们来近距离观察一下这个火烈鸟。现在是9倍啊，刚刚那个头整个是埋在里头的。诶，不是，他们是把它们那个长长的嘴埋在里头，但是它那个头还是在外头的。他们在吃啥呢？换一只看看，这只有点远。这只屁股对着我们的火烈鸟正在找吃的。哇，好美这里！
现在大概也就是离他们20米的距离。不知道能不能看清我背后这2只火烈鸟？看那边，我背后有2只火烈鸟正在盐湖里找东西吃。远处这里还有一只。这2只火烈鸟还蛮逗的，脱离了大部队，2只在这边吃。哇，这只好近啊！我现在正尝试把火烈鸟吸引过来。失败了。这公园人还是超少的啊。我们看一下这边，刚才很多人，现在已经没有人了。还是这3只孤独的火烈鸟，它们还在这儿吃呀吃呀吃。我操！我刚才没有摁开始。3只超可爱的火烈鸟。看，有3只火烈鸟正在吃东西。难道是我内存不足了？3只可爱的火烈鸟。3只可爱的火烈鸟。
我现在特别开心，知道为什么吗？我抢到票了。因为我之前就是包括阿根廷那个布艺的那个大剧院呀，包括那个还有哪儿我忘记了。因为我的经验就是他们很多那个票，像那个汽车也是，当时说没票了，然后你一直刷，它有可能有人退票的，退完之后呢，然后那个票它就放出来了。然后呢，我刚才就在那个公园里，我就不死心，我在那个盐田那边走的时候一直刷，然后我就刷到了明天下午的那个温泉的票。然后呢，这样的话我就不用去那个间歇泉了。我感觉，如果我去那个间歇泉的话，要不要先坐车里？如果我去那个间歇泉的话，我就要早上去间歇泉，然后去完间歇泉呢，然后我再去泡那个温泉。哎呦我操！然后我现在我争取我把月亮谷去了。因为现在是6点钟，我开到那儿1个小时，7点，然后8点是日落，所以我应该能在日落之前把那个月亮谷玩了。这样的话，我今天能玩3个景点，然后明天玩间歇泉温泉，哇，完美啊！我操，功夫不负有心人，终于被我抢到了。虽然说那个门票很贵，35K，但是开心。哦，对，刚才我问他们工作人员，他们跟我说他们7点半关门哈，网上写的6点半，不过我估计6点半可能你就不让你再进了。不过这个地方说实话啊，我感觉最多1个小时，留最多1个小时，看起来很大，地图上我原来也不知道，但是到了之后才发现最多1个小时，你能安安静静的拍好多照片。而且我这个时候来也没人啊，5点钟自己来。有没有一种蓝山的感觉？山都蓝蓝的。我现在要去月亮谷，开心啊！现在变成这种荒原景观了，马上就到月亮谷啦。前面这里就是月亮谷，不知道还开不开门了，还是说不要门票直接进去的。这游客还挺多的，全是这个车，旅行团的车，估计都是来看日落的。不错，来参观一下。他说这里5点关门。是咋订票啊？这么多人，他们5点关门吗？月亮谷是5点关门，9点开门。所以这些人为什么7点钟都还在这儿啊？这里是他们的办公室啊，他给了我一个网站，然后让我在网站上买票。不过我想问一下，能不能现场买票？因为我的现金都花不完了。所以这个地方，如果你5点之前来的话，你能在这儿待到7、8点钟，我估计一直到日落，因为8点日落嘛。他们现在，但是很多人都没有在看日落了，大家都已经走了，所以你也应该，大家也不会在这里看日落，因为日落前他估计要清场。就是那个月亮谷，还有那个什么魔鬼峰啊，都在这里头，然后都是你要在这儿买了票之后，从这儿再开车继续往里走的。但是我明天不可能待到5点，所以我明天的计划就是早上来这里，然后下午去泡温泉，泡完温泉去机场，应该这样子。哇，看这个前面的火山，超好看的啊！我现在就直接开车回卡拉马了，回酒店。今天晚上就不住这儿了，这边贵，然后条件也不好。现在要上高速了，现在开始爬山了。哎，这边挺好看的，现在相当于是在它那个山谷里开车。我现在在月亮谷里开车，哇靠！找到一片绝佳的地方哎！我操，这他妈也太牛逼了！大家都在这看日落呢。哇塞！天哪，这个 view， 哇！绝佳的位置被他们占了，我再找一个别的位置。在哪儿选个好位置呢？我觉得前面那里不错哎，如果能过去的话，我先去上面看一眼。都很好哎。
chill。这个位置不错。哇塞！俯瞰整个山谷。看一下这边有没有更好的 view。哇，这个 view 也不错啊！哇塞！我靠，这里有点逆光，说实话。这边都有这种怪石嶙峋的感觉，底下都是悬崖，这边其实一大溜都是适合拍照的好地方。哇，这个山景！我现在整个走在这个山景，两边都是悬崖，好看。太壮观了吧！底下是万丈悬崖。有点逆光。那边能看到那个旅行团车过来，站在他们这儿看一下。有点恐高了，不敢站过去。这里真的是悬崖，真的好像有点危险。这边是岳母，这个我发现的私人独家欣赏日落的地方。我的私人独家日落点，超美的山谷。来一个全景，从这边的高速公路开始，俯瞰整个峡谷。
角度不错。这个悬崖上坐了好多看日落的人，然后这边也是，大家都挤在那个最边边的线上。
才发现日落啦，现在只剩余晖了。我才发现这个观景台蛮出名的，600多个评论，都给了4.9星好评。然后这个地方叫 Mirada Lincoln 什么的，反正你看到一大堆车停在悬崖这边看日落，那就是这个地方了，甚至能爬上去。我们爬一下吧，这个是它的制高点啊，我现在要爬一下。好的，走过路过不能错过的原则。哎呦我操，拖鞋真的难爬。应该穿拖鞋。好美好美，看这像不像最孤独的公路？最孤独的公路，一个大大的下坡加一个大上坡，一个大下坡加一个大上坡，孤独的公路。哇哦！而且现在晚霞是彩色的，天哪，太美了！看这个晚霞。哇哦，太美了！天哪！时间跟空间仿佛静止了一般。我希望屏幕前的你能看到跟我肉眼看到一样的美丽，因为那个颜色真的是摄像头不能捕捉到的感觉。从我屏幕上看到它是有一点偏，对比度有点偏强，但其实它是更淡然一点的，有一种恬静的感觉。玻璃有点脏，但是能看到吗？粉色的晚霞。下边是有点蓝白相间，上面有点粉黄相间。下边蓝白相间，上边粉黄相间。粉的啊，粉的、黄的、橘黄的。能看见那个右前方2点钟方向那团光吗？我怀疑那个就是卡拉马市区。我现在离它只有30公里了。刚才我离它还有60公里的时候，我就远远的看到它了。没想到这个山谷一马平川，60公里外就能看到这个市区了。看到吗？那个前边又发生了那个一闪一闪光，就是昨天晚上过来的时候看到的，感觉像是在游戏里的感觉一样那种。我终于知道这个红点点是啥了。你看它前面都是一列列的风车，然后那个红点点是那个风车的那个转轴的那个轴心有一个红点点。这个漫山遍野的红点点都是一个个风车。昨天可能是太黑了看不清，现在还是有点光的。快到风车脚下了哦，这回就看清楚了。
在卡拉玛，就是这趟旅程最后的一个酒店，今天最后一晚，这个浴缸也是堵住了，然后整个屋子就是透露出一种非常非常古老的感觉。除了这个浴室，我觉得这个屋子还算干净，不错。哇，最后一晚了。这个叫公园酒店 Park Hotel 看了吗？这个酒店是占地面积挺大的啊，是一个号称4星级酒店，但是应该是几十年前的4星级了。哎，这个电视居然是我看一下是不是智能的？哇，智能电视带奈飞和 Amazon 的，但是没有写 YouTube。啊，然后我现在还没有吃东西，明天的行程差不多已经安排好了。这个酒店是带早餐的，明天6点到10点都有早餐，我可以早起吃个早餐去。还有一个是他给了我一个 welcome drink， 说是那个酒吧11点之前关，然后11点之前我去喝一点，大概就是这样子。明天的行程就是我先去那个月亮谷，上午去月亮谷，下午去泡温泉，泡完温泉赶快开车赶回来，就这样子。哦对对，去加个油，油已经快给我开光了。